要说现如今这王宫里的公主，活泼好舞，贪玩享乐，性情大变，竟一点也不惧往日知书达理的模样。传言道，真正的天竺公主被妖精掠走，而此时在花车里坐着的竟是那精怪所化。这一切都要从天上的月亮说起。听闻广寒宫内有只玉兔，日复一日地做着捣药的工作。你猜怎么着？后来他就烦了，不甘心做着工具兔，便开始不好好工作，结果被上司素娥仙子发现，抄起沙包刀的拳头就给了玉兔一拳。谁知这玉兔挨了罚，不但不知悔改，反而记恨在心，并趁机溜出广寒宫，下界为妖，做了那兔子精。这精怪先是来到了毛影山，凭借着手中仙家法器捣药杵，占山为王，在山中兴风作浪，祸害人间。后来兔子精发现天竺国的公主竟是那素娥仙子的转世，于是为了报私仇，便设法将公主抓走。此时又传来好消息，说是去西天取经的唐朝和尚要路过天竺国，传说这唐三藏的肉吃一口就能长生不老，若是能吸取他的元阳用于修炼，岂不美哉？于是兔子精便化作公主的模样，在天竺国等待唐僧的到来。后来发生的事情便是86版电视剧西游记中所拍摄的剧情。在原著中，兔子精是个心眼狭小并邪恶的精怪，而在电视剧中对兔子精进行了美化，玉兔幻化的公主活泼明媚，灵动可爱，再搭配上那刻在 DNA 里的任务，让人即使知道她是妖怪也喜欢到不行。这次公孙离的玉兔公主皮肤就完美的还原了这一点。出场的舞蹈是请了专业的印度舞老师做的动作捕捉，舞步和手势都非常还原剧中的效果。在音乐方面，请到了原剧中的玉兔精演员李玲玉老师。李玲玉老师不但演了天竺公主，还亲自演唱了主题曲《天竺少女》。这次王者请他来重新演唱，录制了一版，用作了公孙离玉兔公主的主题音乐，伴奏和前几款一样，也是由许镜清老师亲自改编的全新版本。好耶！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？有一说一，这款皮肤本包个人是非常喜欢的，特效那个花伞转起来的效果我可太喜欢了，还有语音也很好，关键价格还美丽。唯一一点美中不足就是最开始局外的建模不怎么样，不过现在建模已经优化过了，看着稍微舒服了些。最后向官方提一个小建议，出场动画的运镜希望能流畅一点，不要有卡顿，比如这里。好了，兄弟们觉得这款皮肤怎么样？你入手了吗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波，下期见了。